来参加咱万金文昌节，吼，因伫伫咱府庙，吼，来敬拜咱的关圣帝君、文殊圣帝，以及咱的至圣先师，以及咱的文昌帝君。以及呢，咱即马已经接近吼，再接下来就是考绩了吼。那不管是真试，不管是这个考试吼。其实，咱都祈求咱的圣旨，吼，咱的文昌帝君，咱的至圣先师，咱的文殊圣帝，会当保庇大家，拢会当金榜题名，拢会当得到咱心中的上好的志愿，吼，咱上爱去救人的志愿。啊，咱想，咸水母庙是一个咱的信仰中心，咱奉在济济各位神明，吼，拢会当。欢迎孙总，文昌帝君，大江福运，一点成功，拜！再见乡，今朝有我主，点成一回，三皇一哥，拜！欢迎孙总，文昌帝君，大江福运，一点成功，拜！在今朝，一条有我法子，开点智慧，三万一地拜。三今朝，一条智慧真条，心跳风摇，有讲地名拜。一壶光，不折一光，在南国会，必定有光拜。在今朝，一条有我主，开点智慧，三万一地拜。三今朝，一条智慧之条，心跳风摇，金榜题名拜。九天。